照顾，那现在想说被炸掉电池的位置，它就是这一区双子星有七栋楼啊，实际上也有卡到就是原本的那个位置。这一区啊，几乎弄起原来双子星，它本来双子星大楼不是只有两栋大楼，可是我们一直以为只有两栋，它两栋大楼中间还有广场，然后呢，两栋大楼旁边呢还有比较低矮的，是属于它的这个一部分。结果这个回教徒啊，那又不能不让他盖啊，因为美国是宗教自由啊，你有钱，你的土地合法取得，不能不让你盖啊。可是呢，那时候就有一个议题说，那你真的是故意的吗？现在美国的伤痛，不见得完全都没有了。主要的这个示威抗议啊，都在下城。2001年的9月11号的恐怖计划。